析的话，其实蛮简单的，你可以用那个资料里面资料剖析。不过你在用资料剖析的时候，特别注意哦，它有一个比较，这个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你第一个哦，你如果要剖析资料，请你先选取你要剖析的资料范围。啊，不是你说啊，老师我要选 B 啦，哎，可是问题这个不要剖啊，所以你选到多的，所以一定要记得哦，选的话应该是选从 B2 啊，一直选到底，所以一般情况是游标放 B2，Ctrl Shift 向下，这样的话就把 B2 一直往下选。好，选完之后的话呢，那记得啦，你这边可能要先自己先新增一个1到6的一个栏位啊，因为我要把这个剖到 D2 这个位置。哦 ，OK， 然后呢，先选。B2 Ctrl Shift 向下，2的话呢就是剖析嘛，然后它因为它有没有什么符号还是宽度，有，它好像是逗点，所以分隔符号，下一步找到逗点打勾，然后 Tab 打勾取消，下一步。好，那最后的话呢，目标储存格记得哦，不要选错了，记得把它放在哪里，放在 D2 就可以了。哦，这样 OK 了，按完成它就剖开来了。那剖开来之后的话呢，你就直接把 B 栏给删掉，这样就完工了。OK， 那只是说哈，你说老师，那这个地方我如果不会写刚刚的程式怎么办？这一段其实到你就可以用录制的啦。OK， 那怎么录制哦？反正第一个哦，你就先把那个，这个1到6可能自己填上去，当然你也可以用录的啦。如果你不想要写这个对应程式的话，那你可以写一个。新增一啊，我自己是写出来的话，基本上就是写成这样，就是反正就是增加一个什么，增加一个追的一个回圈哈、哦。所以我在云端上面的话，各位可以看到我这边第二个就增加那个号码的部分哦，增加那个中奖号码。那我是把它写了一个 sub 了，这个 sub 的话就是 FJ 等于多少一到六哦，然后呢 J 的话是栏的哈，然后第几栏，然后我这边的话就是。一定都是 sales 的第一列，反正就第一列吧，哈，的第几栏呢？因为它的栏刚好是跟它的那个这个变数相差一啦，所以我把它加3，加了3就变第4，所以第4栏、第5栏、第6啊，刚好 J 的话就1到6，所以执行这个的话就是刚好输出什么？输出1到6，有没有 ？OK， 所以这个是增加中奖号码，然后再来的话就做剖析，剖析就是把刚刚的动作哈录下来。然后呢，再让它 run 啊，所以录下来这个，我想请各位自己录好了，因为这个就资料剖析。那录下来的话，基本上就这一段程式嘛，我把它 Ctrl C， 然后直接怎么样，把它放到下面。这个是录制的哦，录制之前有做过，所以我这边就不 demo 了哦。那所以呢，你就把刚刚的动作录下来，好，游标放 B2，Ctrl Shift 向下，然后去资料剖析，然后最后执行的话，剖开来，它就会变这样子。有没有资料就把这边剖开来放到这边来，啊，最后把 B 栏给删掉。B 栏删掉的话也蛮简单，其实就是 colors， 有没有？然后 B 就是刮胡里面放个 B 的栏位名称，点 delete 就删掉了。那、啊、最后多一个叙述啦，叫做 colors 点 auto fill， 这 auto fill 自动调栏位，因为有的宽有的窄，或者有的可能是栏宽不足产生紧致号，所以最后的话呢，我们其实就可以怎么？把栏 B 栏给删掉，所以这个剖开来喽 ，B 栏删掉，栏宽自动调整一下，这样 OK 了。所以你会发现呢，这样就完成我们要的结果啊。其实，所以啦最后如果假设你希望呢把这些通通串在一起的话，那就等于是一气呵成，可以把全部资料通通都下载下来。所以这个时候我可以再把上面的大乐透下载哈，把它全部扣啊，就是说。最后再写一个什么，先 call 批次，大乐透下载，再 call 删除不要的列，增加号码，有没有把刚刚的总共好像5个 sub， 通通都用一个大乐透下载的一个 sub， 把它们整合在一起了。OK， 所以哦，如果执行它的话了，它会先怎么，先跑这个，然后再去把，有时候把它试一下，执行一下。有没有先把旧资料删掉，然后1到70分别帮我把它抓下来，然后再删掉不要的列，并且增加号码之后做资料剖析，这样的话呢就一气呵成，OK 了，瞬间大概十几秒，对，差不多了，因为刚刚可能大家一起，好，那最后的话呢，你就再把那个这边增加一个统计分析的一个结果吧，这个的话可能就是请各位自己做了，因为跟上个礼拜蛮像的。
那做出来结果类似长这样，给一个什么 A 栏给编号，然后编号就1到 49， OK， 所以你给一个编号1到 49， 那一样算一下几率， OK， 所以哦还记得吧，这边的话我们就给一个，比如说给一个编号，然后这边的话就同几率，然后这边的话就是那种排名吧，其实不用加总嘛，因为只有一个，看一下这边这几个栏，还有前七名哈、然后编号的话就是1到 49， 所以你一向下拉，按 Ctrl 键拉，然后拉到50吧，这样就有1到 4， 记得哦，它1到49号，一般习惯上是把这个再设弄一个框框吧，框线可以所有框线把它框一下，然后再来上面我习惯如果要让它漂亮一点，这边可以加个底色吧， OK， 类似这样，那几率可以算了，几率的话可以拿这边这个范围哦，你可以定义名称从 B2 一直选到底，有没有？这个范围呢，最下面应该是多少？6000多吧，然后把它选起来之后，定义一个名称，这个范围就是，怎么这么，还是要向上一下，就是游标，或者你这样了，游标放 B2， Ctrl Shift 向右向下，这样比较 OK 哦。选完之后，这个名称叫大乐透。Enter， 记得哦，第一名称就一定要 Enter。好，那我们就可以算几率了。几率的话就是什么？插入函数嘛，还记得吧？我们用那个统计类函数的 COUNTIF。那 COUNTIF 的话 ，range 就是 F3， 把大乐透给它。那号码 criteria 就是1号， 318次。然后再除以什么？除以它全部号码，全部号码上礼拜有做过嘛？把 COUNTIF。大乐透的 Ctrl C， 然后贴过来之后把 if 拿掉，然后后面再加一个那个这个刮弧结束，就是算那个大乐透里面有几个号码，我们打勾，然后算10000次出现几次，按右键，有没有出现个格式？还记得吧？用分数这个格式改成以100为单位哦，然后制定一下补2个0。这样子我们就算出它10000次出现217次，向下填满，那就可以算出排名，跟找出前七名了。这个的话呢，跟上个礼拜是一样的所以今天的那个作业我是希望各位可以试着把这个爬虫给做出来，然后并且统计一下，你就知道哪七个号码是最高的。这个我想自己再做一下OK。因为这个应该是动态，这个之前做的跟新的跟旧的可能会有差异，因为这个之前做的可能号码又有变动。好了，请各位试试看好了，今天的这个作业练习的话。